大家好，我是微庄主。那么在过去2个月呢，白银的涨幅超过了50%哈。那么市场的情绪呢，迅速就从了怀疑切换到了笃信啊，甚至已经开始默认一个结论，就是白银呢很快就会进入3位数。那么共识一旦形成呢，其实呢就要去慎重考虑，也就是说需要冷静的时候哈。那么我们今天呢主要跟大家聊3件事儿，就是在我的周期框架下呢，白银的合理目标区间在哪里？在当前的位置呢，白银到底应该怎么交易？然后呢，就是说在目前这个背景下，有没有性价比跟安全边际更好的替代的标的哈？那么整个的结论呢，都是基于历史数据跟周期定位进行的推演。好，那么呢，这一段话呢，是我在12月份到1月份期间呢，在我的圈子当中跟大家讲的哈。那么从月线的角度再看呢，我测算出的一个就是根据白银的长周期的一个历史位置哈，测算出大概的价格在$83附近，就是月线收盘数据哈。那么如果从周线来看的话呢，就是说在月线收盘之前呢，价格并不排除冲到95到98，这是一个就是基于历史模型的一个测算。那么这2种方式为什么结论不一样？就是说如果是基于月线的话，大家知道是收盘价，那么在前一个收盘价到后一个收盘价这1个月当中呢，市场可能也会上冲，对吧？那等于说就在这1个月当中，有可能周线会上冲的更高，然后再回调。所以呢，基于历史的测算，就是说在周期位置差不多的情况下，有可能发生的就是大概在$83是月线收盘，周线就大概是95到98。那么这个东西就是说每一轮周期是不一样的，这是一个大概的一个位置，就是说高于这种位置的话，在目前的情况下来看的话，第一可能性小，第二就算冲上去的话风险也很高。大家肯定会很迷茫，现在白银的这样的一个走势到底怎么去交易好？大家看这直接上去，对吧？那在历史上有没有出现过这样的情况？有啊，你看这也是直接上去，对吧？如果说白银如果能冲到3位数的话，只有一种可能性，就是说它在复制这个80年代前后的这一轮市场。只有这一轮市场在市场上发生过像如今目前这样的一个情况。但是呢，通过周期定位来看呢，我认为呢，和实际就是更符合周期定位应该是在70年代左右，而不是80年代。就是说如果一旦到了80年代，就是白银的最后一波牛市了，我认为现在还没有到那个位置。大家看白银与标普500的套利 K 线哈，也就是用白银的价格除以标普500，当这个比率上升的时候，就是白银跑赢哈；当比率下降的时候，是股市跑赢。好，那我们看这个黑色的 K 线，这个黑色的 K 线呢，在这种位置呢，就是一个比较大型的资本反转、资本流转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说全球的资本开始逐渐的从股市到商品，啊，反过来也一样，这是从什么？从商品到股市，也就是股市开始跑赢的时候。那我们看呢？在上一次这种大型的反转，也就是底部磨了很久，是上一次的康波周期萧条期，也就是大概70年代的时候。我们上次分享的时候，它是正在突破这条底部线的，现在已经到了一个大型的压力线这个位置了。好，之前呢也是这样的，到这个位置啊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基本上是1972、73年左右哈。那么现在同样到了一个这样的位置，所以紫色的线是白银的行情。所以说从目前我们各种方式相互验证来周期定位的话，我认为现在应该更符合70年代的行情。那么如果到70年代的行情的话，基本上目标价就是月收盘在83左右。所以大家看在12月份的时候呢，冲到就是12月底的时候冲到83左右，它就下去了。好，那么现在目前在$90上下波动哈，所以我认为就是说，基于周期定位跟基于历史复盘哈，包括综合其他的技术的分析，我认为现在白银在中期看来，它的位置是非常非常高的。那对于大家来说肯定很困惑，就是说现在怎么去交易好？
那么在最近的几个月呢，就因为基于白银的这个行情的一个变化，其实我跟我的读者已经讲了，就是无数次，一定要清楚自己的定位，防止你在交易的时候，防止你在制定策略的时候产生思维混乱。不仅是你们，我也是。就是说，如果你制定策略的时候，你不想清楚你是哪一类投资者，或者是你的这个账号是哪一类投资策略，你在思考的时候，在做策略，在做交易的时候，就一定会混乱。好，那么这3类都是哪3类呢？第一类呢，我叫它为乌龟类，什么意思？就是它静不动。乌龟呢，主要它看的是年限哈。我们看这是70、80年代的白银的年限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说，如果说乌龟是看年限来交易的话，在这种调整的位置它就不会去动，因为这只是横着而已，我干嘛要出场呢？对吧？所以基本上如果它从这个位置开始进去之后，它会一直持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它会持有8到9年，它不会去动，除非发生像我们刚才看到的这种类似大型的全球资本反转，它才会把资金逐渐的从商品转到股市。那么第2类呢，叫棕熊。那棕熊有什么特性呢？我们知道棕熊呢，冬天会冬眠哈。那进入冬天之前呢，棕熊会让自己的脂肪达到100斤以上。那么它在秋季的时候就会疯狂的大吃，就跟我们在底部去逐渐的积累更多的仓位筹码是一样的。然后当市场起来的时候，我们就不再动了，不会再去在市场开始往上走的过程当中不断的再去反复的交易。那么他看什么交易？他看月线交易，所以基本上他的持有周期至少都是半个以上的库存周期，也就是至少是1、2年以上，至少哈。那么第3类投资者呢，看的是日线跟周线啊，我叫它猎鹰。猎鹰不考虑明天，不考虑后天，他只考虑今天我吃什么。好，他只考虑当下的行情，他去看什么，他去做什么。他会设置止损，突破就追，我顺着趋势来。如果亏了呢，我就出场啊。他靠的不是高胜率，他靠的是赢一次赢得很多，他可能输很多次。概率输很多次，但是呢，只要他赢的话，他就会让利润奔跑。所以猎鹰是一种很熬人的方式哈。我的读者呢，主要就是靠这2个来做投资，包括我个人也是哈。那么在这一次，不管是黄金还是白银，在长期的，就是在乌龟这一个账户当中，我是没有动的，收益率很好。那么我也相信未来会有回撤，可是不会去动。好，那么在这个棕熊类的，是我们主要去讨论的一个，因为这个没什么讨论的，基本上我们找到底部，然后找到顶部就 OK 了。那么棕熊呢，对交易的要求会更高一些哈。那么基本上以白银为例，就是我的读者基本上是在白银20到30多美元的时候就开始入场，所以说入场了很长时间，而那个时候其实是黄金的大牛市。那么那个时候我们逐渐的做白银，是因为我们认为白银的弹性会更好，一旦它启动了，它的收益率会很好，对吧？比如说我们在入场的时候也是左侧，像棕熊一样，就我提前考虑到未来，然后我开始逐渐的部署。其实这也是机构最主要的交易方法。那么到了顶部之后呢，棕熊也不会等到说到最顶侧，然后再下来，然后再去看右侧下来，它也跟底部是一样，它是左侧出来。那左侧出来之后，它市场再往上涨多少，这个情绪到底未来会推它到什么价位，它不会再去想。他想的是现在目前市场上还有什么是值得我再去囤的。如果我自己交易的话呢，一般我这种仓位出来之后，我就不会再去琢磨了。可是我自己的读者呢，因为反复在问白银，所以我还是不得不再去反复思考哈。总结一下呢，就是说就目前来看呢，长期是不动的，那么棕熊现在短期不会再去介入了。好，那么猎鹰呢？猎鹰它会交易类似这种，看到了吗？这是周线啊，它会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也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们放大看就是这样，它会不断的去交易，可能持有周期也就是1、2个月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在做白银交易的时候呢，不同类型的策略跟不同类型的投资者，你是否在场，是否入场，是否出场，最主要的要看你是哪一类投资者。在同一个时期同一个行情下，如果你的
策略不一样，你看的 K 线的周期不一样，你的投资类型不一样，你的策略是不一样的，你进场出场可能都是不同的动作，所以它没有一个是绝对的，现在就要入场或现在就要出场，还是要看你是哪一类投资者，或者是说你账户分开，不同类型做不同的账户，所以在思考的时候一定要区分开，你这样才能清晰的去思考问题哈。那我们说呢，既然棕熊类的投资者现在目前不再去交易白银，那么现在有没有市场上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品种是更好的哈？那么相信大家呢也听一些博主提到过有色哈，或者是铜，对吧？那么在几年前呢，我跟大家其实分享过，就是说白银呢它有2个属性，一个是货币属性，对吧？大家知道白银在历史上其实不仅是黄金啊，白银也是做过货币的，一个是货币属性，一个是工业金属属性。那么货币属性对应的是黄金，好，工业金属属性对应的是铜。记得我看过一个论文哈，就是说如果把一半的黄金跟一半的铜去加起来，去跟银来去做相关性的话，长期它们是高度相关的。也就是说，银有一半的黄金属性，有一半的铜属性。那么如果黄金已经涨了，白银又涨上去，没有理由铜不涨，对吗？那我们放大这个图看哈，看现在铜是走到哪里。有人说铜也涨了不少了哈，已经从什么去年前年就已经开始涨了哈。但我们看啊，其实铜呢目前刚刚突破最近5-6年的一个阻力线，这是月线哈，这是月线的一个 K 线刚突破，也就这1-2个月刚刚突破。而黄金白银其实早就突破了。那么白银见顶之后呢，铜会不会也见顶？因为毕竟它们是关联的，对。那么通过历史复盘呢，就是说铜启动的晚，它见顶也会稍微晚一些，这个就是几个月到半年不等。所以说呢，从用更长的周期去看的时候呢，我们得到2个结论。一个结论就是说银呢长期还是比铜更好。第2个结论呢就是说铜呢并不会长期的跑赢银。如果银见了顶之后，我们就要时刻开始准备铜的见顶。银见顶之后，铜会冲顶冲得很快，然后同时也见顶。期呢，在今年的某个时候，黄金、白银跟铜，它们都会同时处于快速下跌的一个阶段。我觉得今年的投资难度要比操作的难度要比去年的要更大。好，那具体收益率多少呢？我们到年底再看一看。那基本上呢，就是白银跟铜的关系呢，我就分享完了。那下面呢是针对美股的读者们的一些更多的信息啊，也是补偿我过去这几个月没有好好的更新这个海外的平台。好，那么就是说我们看到这幅图呢是铜本身的一个价格，那么我预期可能会到达一个8.3到8.6这样的一个高度，从技术上分析也是，然后从历史复盘周期位置去测算也差不多是这个位置。那么我们再看就是说海外的标的有哪些哈？那么黑色的呢是这个就是铜相关股票的 K 线，那紫色呢是我叠加的铜的价格哈。那么这个是呢 United States Copper Index Fund， 好，大家可以搜这个代码，在我的 PPT 上找搜代码，我们看到其实它就是跟铜高度相关哈，也是刚刚突破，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标的。那么第2个呢就是 Global X Copper Miners 啊，那么这个代码是 COPX， 这个也是基本上就是 follow 铜的一个走势， follow 的非常好。好，那还有一个呢是 Teck Resources Limited， 我觉得这个股票呢潜力很好，看它现在还没有完全突破，但是在铜大幅度上涨的时候，它的斜率也是很快的。铜往上涨的时候，它的斜率也是很快的。觉得这个是我觉得看这几个当中就是最好的一个标的。再看这个呢叫 Freeport， 这个也是一样的，跟刚才就是一样，就是在铜大幅度上涨的时候它是跟得很好的。现在它也是刚刚突破了过去5-6年的一个线，刚刚突破哈，它比银价突破稍微晚一点，那么也是一个安全边际非常好。我们说什么叫安全的入场点哈？安全的入场点绝对不是说它在底部这样子波动，然后上去之后，然后
在速度最快的时候，这里是安全入场点，这里肯定不是。安全的入场点是这里，还有就是这里，然后之后这里就尽量不要去操作了。如果你是棕熊的话，明白吗？这里你要全程在场，然后上面波动你可参与可不参与。这个也是一样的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说它刚突破，也就是说刚走完了这样。还有一个地方是安全系数比较好的，就是说它可能刚上行没有多久，然后在一个三角形范围内去挤压一段，这里有足够的调整，最后向上突破，这里也是一个非常好的继续加大仓位，就是说假如你已经有底仓了，你可以继续去加大仓位的一个地方，但是我们不能加在顶上，比如说白银目前现在这个位置，好，那大家也会拿白银的那个日线去说现在是处在一个什么样，然后可能会是它也是在怎么样去调整那么我们还是那句话了，你要看你看的是什么周期的 K 线，如果你是猎鹰类的，你看的是日线甚至看4个小时线，我看他们有博主拿4个小时线来分析，4个小时线去分析的话，你还可以看到一个双底。如果基于小时去做交易的话，那就是猎鹰中的猎鹰。但是如果你是棕熊，你去看猎鹰的 K 线，你会思维混乱，会乱掉。所以说第一点，我认为并不是去分析行情现在在哪里，第一点是你要知道自己是什么，资金性质是什么，你正在操作的这一个账户它是哪一个类型，然后再去定策略。我还是那句话就是说同样的行情下，同样的时间点，你不同的账户类型，你是一直在场还是继续入场还是出场，你的策略有可能是不一样的。有的可能是这个账户是入场，另外一个账户是出场，因为你的策略性质不一样，你看的 K 线周期不一样，你的持有周期也不一样，你的风险偏好，你承担的波动更不一样。那今天就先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，可以给我留言。更多投资策略分享，请关注微信公众号“微微庄主低策略圈”。